Hello，大家好，我是老谢。我们今天来讲什么是正宗的烧鸟。那么关注老谢的小伙伴也都知道，老谢已经上传了几期视频了，包括这个店里的所有的烤串的穿制方法，然后以及这个烧鸟酱的制作方法。那么有的小伙伴说，你这个方法不正宗，你这个烤法不是这么烤的，再回去练练吧。那么老谢觉得呢，在这里没有所谓的正宗和不正宗。老谢在之前的视频中也有提到老谢呢是18岁去了日本，在日本待了8年然后基本上一直和烧鸟有接触在学校半工半读的时候也是在烧鸟店打工的。就算是日本，包括米其林的一些名店，它的制作方法也都是不一样的，所以说不存在这种正宗还是不正宗。那之前书中也有介绍，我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同样是鸡屁股凤尾的这个串这些都是日本的一些名店每一家店的穿法都是不一样的你不能说这家店正宗，那家店不正宗每一家店的烤法也都是不一样的，甚至于有一家店它压根就不穿串，直接就放炉子上烤的有的店用的是炭烤，有的店用的是电烤，有的店用的是酱烤，有的店用的是盐烤居多。那你不能说根据这个就来讲对方店里正不正宗的这个事情我认为做烧鸟，只要你用心的去做用好的食材，然后客户喜欢，那你就是一家正宗的烧鸟店那么老谢觉得，作为餐饮，只要是你受到大众顾客的喜欢，那么老谢就觉得你这个餐饮是成功的然后你如果说长期践行学习或者研究，那你做出来的东西肯定就是正宗的，因为你是专业的，只有我们自己知道我们自己做的才是专业的，就可以大胆放心的讲，我的烧鸟就是正宗的。那么老谢觉得呢，餐饮无论是中餐还是日餐还是西餐，对吧？就拿中餐打个比方川菜，那川菜你不同的师承，不同的师傅做出来的肯定不一样，而且都有门派讲究之分，所以你不能光以这个东西你不是这样的做法，那就不正宗这个讲法。客人的肯定是给你最大的证明那么千人千味，不可能每一个人的口味都一样，所以我们自己只要做好我们自己的事，用心去做，那所有的东西出来都是正宗的。好，今天就先到这里，下期再见，拜拜。